You opened the door, the light came rushing in. I suddenly saw a brand new beginning. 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. It's what you give to me.嗨，瓜子，非常高兴今天是你的大日子，祝你早生贵子哦，要三四个哦，尾字又新，祝你们祝尾字求婚成功，然后永远幸福快乐啊，结婚一定要找我。嗨，我是今天听说是你求婚啊？对啊，我们大学认识了三年了吧？啊，你得知你要结婚，我觉得真的很感动。一个好兄弟就要这样离我而去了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做？不过没关系啦，你至少你也步入了，要步入了下一个阶段了。我希望你以后可以好好对疼爱佑馨，把佑馨照顾好，好不好？这样才不会对不起我这个兄弟。对啊，你结婚一定要发我，我绝对带六百块，然后带我全家去吃 ，OK 了。OK， 这样让你风光满面，这样对，在这里祝你幸福，对，然后结婚顺利，你未来家庭幸福美满。好，谢谢我自己。来，乖乖，我代表于中于所有西屯店所有员工，祝你求婚顺利，然后婚后有美好的生活。以上是代表于中于啦，而我个人觉得。祝你幸福。来，呱呱，我也祝你幸福。嗨，伟志，佑馨，看你们交往这么久，也是蛮欣慰的啦。看你们从暧昧，然后到交往，现在终于要结婚了。对啊，有今天。呀，笑你们，笑你啊，结婚了。是，也希望你们未来。希望可以就是一直很幸福下去啊，这样子就是遇到事情要一起面对，对啊，要一起面对，要互相扶持，知道吗？不可以一直吵架，加油啊！佑馨不要太欺负伟，我们爱你们，对啊，那请最好对哦，佑馨对佑馨好一点哦，盯着你 ，I watching you，OK？、Okay? Yeah. 我是求婚顺利，然后。那希望明年你结婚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顺利到场。那希望你跟佑馨的感情也越来越顺利。那祝你们幸福快乐。伟志，要对佑馨好一点哦。他有时候记得把佑馨借我一下。如果佑馨情不好，我会找他去聊一天。然后祝福你们要幸福哦。伟志，加油，佑馨。结婚快乐，要幸福哦！亲爱的伟志佑馨，耶、yeah, ！我是傻妹美满，今天我们求婚成功了，希望你们幸福美满，要永远记得我是傻妹哦！亲爱的佑馨，伟志，我是思源，祝你们可以一直幸福下去，可以有一个美好的婚姻生活，谢谢。要幸福，要幸福哦！伟志，佑馨，恭喜，恭喜你们求婚成功，要幸福哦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谢谢。伟志，佑馨，我带的是一朵玫瑰花，代表你们的一心一意跟一生的最爱。那主要其实是来赏我的小姑娘。
那在这里要祝福你们两位有遇爱河，虽然还没到结婚，只是求婚，但我还是很看好你们，就祝福你们一路走来，虽然是有争吵，然后很多的包容，那彼此可以走到一块1098天不容易，所以淑芬姐在这里祝福你们，谢谢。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. 我先请我们寿星朋友到我们台中间来。那稍那一会呢，要请我们的阿哲老师帮他们演唱一下生日快乐歌，好不好？来到我们舞台之中间来接受现场对我们的祝福。大家身体健康，幸福快乐。好，刚好这一点啦，真的太官方了，所以不成立，所以要再许一个。没有了。This life is better when I'm with you. Ready to go with all the lies before us. And all that we know will guide us through the night. A beautiful hope, a reason to believe is why you get.一切在你生日的今天，对他心目中特别的你求婚，就是现在，带着大家的祝福答应他吧。答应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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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应他。我们还有，我们和所有的情侣都一样，我们会吵架，会争执，但是我们一起长大，一起努力，一起成熟。很多人都问我说，为什么你要这么早结婚？因为这辈子我已经认定你了，我也想要照顾你，爱你一辈子，我爱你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等一下，还没有。好，来，我先把佑馨的花束先接过来了哈。好，来，因为接下来的时间啊，是你很重要的时间。刚才下来啊，都是以为说是要庆生，对不对？会久一点吗？你要我讲什么？三个字。三个字。我愿意。嫁给我吗？请有头发，大家一起来，嫁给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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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答案是，来掌声鼓励一下。